新荣耀香薰空调滤芯全网首发，我要吹爆它！朋友们，这一个滤芯能解决大家空调没有香氛的烦恼，而且味道相当高级，而且能保持2个多月，真的没谁了。这个品牌咱们新荣耀受众们很熟悉啊，就是黑骑士滤清器，新荣耀滤芯销量天花板的品牌。大家之前买的都是这个黄色 N95的，是我最常用的。这个是全新推出的，我给大家全网首发。咱们先说几个基本操作啊 ，PM 2.5过滤达到99%，然后呢，全部都是 N95级别。然后再说一下升级的重点，首先在过滤布方面，依旧是 N95级别，但是呢，全部都用了超导纤维加固缠绕，这样的话又能保证很好的一个过滤性，而且呢还不影响空调出风。第二点，让我最服气的就是中间这个香氛棒，真的，商家就这个东西啊，从年初就开始做到现在呢才推出。大家平时所用的是这样的蜂窝状的香氛滤芯，这个是不是没几天就没味了？而且过滤布很薄，这个过滤布厚咱就不说了，咱必须看一看香棒的质量。商家所用的是这样的一个一体式的这样的一个盖棒，什么意思？朋友们，全是硬质，听声啊，完全像石头一样。好处在哪儿？第一个一体性，第二个味道牢固，第三个就是很持久，将近2个月，朋友们它都会有味道，而不像这种很快就没味了。然后再说一下香棒的安装细节，必须注意啊。首先香棒我们放到这个盖子里面，然后呢给它卡住，用大拇指给它按得紧紧的，不要松动，然后尾部对准头这个地方给它啪锁住，按紧之后，我们的滤芯不管怎么晃动，怎么颠簸，这盖子都是不会开的。我现在装的这个味道就是一股山茶香，真的味道特高级，别听我说，回去大家自己闻就知道了。最后一点就是极致的性价比，大家熟知的科某宝的香氛滤芯卖多少钱？将近200块钱，这个呢只需要2位数，而且在整个的过滤布材质方面，包括香氛棒的选择上，包括尺寸上，完全碾压。这个是科某宝香棒的尺寸，那这个呢是黑骑士的，牛逼！这些就是我吹爆它的理由，香味好，香味持久，并且过滤布非常棒，大家真的回去试一试，我包大家满意。朋友们喜欢的左下角直接安排，放心选。